不专行业是吧？课不对，行。这边都是网课，嗯。我们而且上网课太早了。上已经是一年级啦。哎呀，你现那在也是你网课有哈。过学校经验的还好一点，如果完全没有学校经验，其实我觉得真的不适合。那小孩一头雾水，坐在电脑前。嗯，我都上一年级了。上一年级了。Hello，夏夏，你也来了。Hello，好了，我给大家来的人多了哈。啊，还有 Jeremy，笑笑，笑笑今天有一个好朋友一起，是不是？那你录的怎么都吃到电脑去了？好，给大家，拜拜，小贝儿，小玉老师开始了。OK，我给大家看一个小短片啊，跟这个。什么呀？跟这个电竞有关系的哈，给大家看这个是跟京剧有关系，所以呢，学声音哈。我稍微大点声。I'm a Peking opera performer who has been active on stage for many years. As time went by, our audience grew from those sitting in the theatre to a larger crowd of people. Our stage also changed, expanding from beyond the theatres to black and white TV. Am I in black and white? Oh, the movements are much more lifelike and natural. Then more and more TV sets found their way into the homes of Chinese people. So did we. We reclaimed our brilliant hues at the end of the 1980s with the invention of color TV. After that, blockbuster TV series, movies, and singing shows appeared as the entertainment industry boomed. Meanwhile, our popularity dwindled just as quickly. Audiences don't like us anymore. Our performances no longer have any meaning. I did not know how to console him, but to keep on performing. Our performances might not be the instant internet sensation, but they had been telling the story of the people and are a gem of traditional Chinese culture. We never stopped honing every aspect of our work throughout the next decade. Slowly, more people found us and started watching our performances on the internet. Social media apps provided a growing list of new venues. Another exciting change happened with audiences. They began hailing from all walks of life, as well as different continents. Some even wanted to join us on stage. So we held performances and workshops in different parts of the world. In the future, we would like to bring the wonder of Peking opera to more people around the world. Okay, 这个是简单的介绍一下京剧啊。那我们今天其实要画的内容呢，也跟这个京剧相关。啊，我看看能不能找一段。听到了，先看一下。 你知道白娘子的小青春故事啊？牛津好的，不错呀，精彩！哇，加油！好。
云。哇，这可是我的儿子，就翻跟头的那个。动画片看到这里啊，就是简单来看一下。其实呢，我觉得啊，这样吧，我们先来打一个招呼啊。我们先来打一个招呼呢，可以大家可以 unmute 自己一下啊，彼此打一个招呼，我们再来想一想。哎，我们平时生活当中有没有接触到很多的这种京剧啊、戏剧啊这种类似的？那我们一下，Hello, 任何小朋友有任何问题的时候，你点击你的举手啊，老师就可以知道啊。比如说我们经常有的小朋友可能设备有问题，看不到老师的屏幕啊，一定要及时的举手啊，这样老师就会就是你点击屏幕上的有一个小小的举手键哈，老师就能看到了啊。如果你觉得快了慢了都可以跟老师说一下啊，老师尽量让所有的同学呢都能够跟得上老师的进度啊。 OK，老师，哎，我看到 Max 举手了。Max， 你是不是有什么问题要问老师？哎，你要点一下这个解除静音啊。OK。你知道吗？我现在在听一个故事，但是呢，这个故事就是一个侦探，反正9岁。我必须打断你，我想问一下，你讲的这个故事跟京剧有没有关系？这个好像只是就是解谜的。我希望小朋友们可以好像就是解谜跟课程相关的，这样的话你提到这个故事，比如说你讲的跟京剧有关系的故事啊，那么大家可能都能够了解到，好不好？我想问一下大家有没有了解京剧是什么，有没有听过或者是看过，就是老师刚才放的那个动画片里面，哎，那个人物穿着跟我们好像很不一样啊，好像这种有一点像比如说欧洲他们的古代穿的那种大的裙子，皇家的那种裙子的长袍，哎，但是我们刚才看到的那些人做袍子吧，脸上画着很奇怪的妆，是不是头上有很多的红缨？有没有看过？有没有同学看过这个 ？OK， Scarlett 看过。All right， Sonia 也看过吗？我就是要秀一下我的画。哦，不错，很漂亮。这是一个照片 of 这个 fir tree， 还有 bramble。哦，我看到子涵 ，Good， 子涵来看一下，再给大家看一下，好不好？我给子涵这个屏幕作为一个小点视频啊。哦，子涵家里有一个小京剧小人，好可爱呀！哎，这个跟老师今天画的很像。哦，贴到冰箱上 ，Good。哎，这太可爱了，这个跟我今天画的还有点像哦，很可爱，非常漂亮。你知道他是谁吗？你拿的这个人物是谁吗？我不知道。我也不知道。因为我在这个对于京剧的了解呢，可能跟大家一样，因为这个京剧是发展于在200年前的一个戏剧的一个曲种
发展于这个北京，所以它叫京剧。那所以呢，可能那个时候老师也没有出生，老师对它的研究并不多，但是我们不妨碍我们去绘制和去了解啊它其中的这个美啊。好，那我现在呢，哎，分享一下我的屏幕啊，大家可以看到老师屏幕上就有一个特别大的一个美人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角色呢，他的头上有一个头冠啊，头冠非常的大啊，他的头冠非常的大，然后呢，身上穿的这个袍子啊也是比较大的。那总的来说呢，这个就是一个京剧里面分为啊很多种，比如说像老生啊，像丑生，还有一些男性角色，还有女性角色。其中女性角色一些 girl， 他们就叫做花旦。啊，就是花旦她就会非常的漂亮，有的是能打的，有的是哎比较文静的啊，都有，哎，有的是多愁善感的，每一个花旦她的性格也不一样。我们今天就来画一个特别特别漂亮和可爱的小花旦啊。在画之前呢，我们再看一看啊，今天我们的主题是画这样一个人物啊。这个人物呢，哎，你看大家先总览一下啊，还有一种很可爱的，你可以把你的这个小的京剧人物上也可以吹一个泡泡糖啊，也比较好玩，比较现代一点啊。哎，我们可以看到他们的这个眼睛都有一个黑色的勾边，像画了眼线一样啊，整个眼睛上面有一点点红红的粉粉的。这样的妆容啊，就是在以前呢，可以在这个舞台上大家依然能够看得很清晰这个人的表情是什么。像以前他们都不在电视上表演的，在这个一个就是戏院子里面啊，在一个台上，一个小小的舞台上啊，声音非常洪亮的在那边唱戏，然后妆容也画得特别重，这样的话离得很远的百姓也能够看到他们的表演。如果把他的五官哎抹掉，我们会发现他是非常有特点的啊，京剧里的人物是非常有特点，这些啊红缨啊，这种头冠啊，就是他们非常有代表性的啊，这样的啊。那这个人物就是我们今天要刻画的一个主角了，他是一个刀马旦啊，他叫做刀马旦，是穆桂英啊。可能大家也没有听过穆桂英的故事啊，也是一个女将啊，女将军啊。她上战场上呢，去跟啊去打仗，然后为自己的这个。守卫自己的国家啊，所以她是非常英勇的一个女将士。哎，我们可以看她的妆容啊，头上有很多很多的红缨 ，right？ 整个颜色呢，红色、蓝色为主啊，有着长长的像那个齐天大圣一样的这样的一个触角哈、啊，像一个小触角一样，背后插着胜利的旗帜，这就是她的一个将军的一个特征啊，手里拿着红缨枪，哎，看到她的手里拿着一支红缨枪。啊，然后呢，耳边呢有很多蓝色的花朵，那这个呢基本上是他的一个小小的特征。然后我看到 Jeremy 也举手了啊 ，OK，Jeremy， 你有什么问题？他们是很好看，可是这节课。我们用这个就是来画这个女将军，还可以画些别的东西吗？嗯，可以。你想画什么呢？我还没有想到答案呢，一会儿照着你画我就知道了。OK， 一边画一边想啊，随时开发你的想象，你能想到什么你就跟着一起画什么啊。看到 Oliver 也举手了，是不是 Oliver 看不到？还有 Angela 也来了哈、啊。Oliver， 哦 ，Olivia， 是吧？老师是不是这个名字这么叫 ？Olivia， 你有什么问题？嗯，可以 shopping 画吗？什么 ？shopping 画？铅笔画还是 shopping 画是什么意思呢 ？shopping 画是这个。嗯，你说是绘画工具吗？都可以啊，你想用什么绘画工具都可以。都可以。哎，这个也是穆桂英哈、啊，也是一个刀马旦啊。OK， 我看看还有没有同学举手 ，Angela 也举手了 ，Angela、啊。你画是个 boy。
这是一个 boy 的。哦，你有一个京剧脸谱 ，good 啊，两面的哈，一面是霸王，一面是那个。一边红色，一边蓝色。对，他们代表不一样。哇，你看到了哈，家里还有京剧的东西 ，good， 特别好啊。OK， 我把这张图呢，哎，我们今天就来画它的上半身就够了啊。我们画一个，哎，我们也要做一个冰箱贴吧啊，就像刚才那个是可惜吗？我忘记了啊，是按一子涵，像一子涵给大家看的那种的，我们也做一个小冰箱贴。如果你把它画好之后呢，你可以把它剪下来贴在冰箱上，也是非常可爱啊。啊，我们今天就来做这样的一张画。那我先是这样，我用一个，我把我的纸呢竖过来啊，把我的纸张竖过来。OK， 把我的纸张竖过来，来进行一个绘画。在画的时候呢，可能会用到橡皮啊，但如果你觉得非常的胸有成竹，你可以跟老师一起直接用马克笔画，老师也是不反对啊。好，我们现在就来开始正式进入我们今天需要画的这个内容，那个倒麻蛋穆桂英啊，就是女将。哎，我画一个很好玩啊，我刚才给大家看到的那些图里面有一个分解画法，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啊。 OK 啊，我简单的画一个椭圆，画一个椭圆，这个呢就是代表着他的头和他的脸啊，放在一起。大家尽量不要画的太圆了啊，如果你实在也画的太圆也没关系啦，可能就是跟老师有点不一样而已啊。哦哦，呼呼呼 ，OK， it's OK， 那老师帮你稍微的擦一下啊 ，OK。我们先来画这样的一个圆圈啊，来想想把京剧脸谱，我们一边画一边仔细观察老师左边的这张照片啊，我放稍微放大一点点啊，我们来观察，我们来简化它，给这个妆容的京剧他们的这个装饰特别的复杂啊，我们来简化它。哎，我把我的头画在了我的画面的中间，大家看哈，我画在了我的画面中间，大家尽量可以不用画的特别小啊，可以画大一点。哎，我看到的头部中间有一个头发，然后两边的头发呢都会大一点啊。我也把他的两边头发呢画的大一点啊。哎，根据这个人他的一个装饰啊，头部的装饰来画。嗯，郝俊 ，Hello， 郝俊，慢一点吗？哦，老师还这还快，OK OK。你可以接着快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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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咱们一起来画啊。OK， 大家画一个圈，来，老师给大家画图解啊，一个圈，然后在这个圈里呢，在这个圈里啊，椭圆形一点的圈里面，加上他的头发，哎哎，注意，像他的头发是一样的。如果画好的同学可以看到，在他的头发里面有什么？有像是这种好像宝石一样的头冠啊，我们就简单的在这里面，哎，加上一些，每一个里面加一个圆形的小头冠。那我现在呢，把我的整个画呢，是我的这个，脸呢是画在我的画面的中间啊。那我现在呢，把它放大啊，为了让同学们能够看得清晰啊，所以我把它放大来看啊，因为它有很大的头冠，大家注意，一定要留好空间啊，留好空间。OK， 我看看大家有没有画完啊，有没有还在低头画？同学，我就稍微等大家一下。OK， 嗯，啊，没脸哦，画好了 ，OK， 都给我看了啊，画的稍微有点往上啊，艾米兰，艾米丽啊，
画的有点稍微靠上了啊，大家记得啊，画的老师是画在这个画面的中间一点，如果你画的太靠上，你可能他的头发没有地方画了啊，所以大家在画画的时候构图是非常重要的啊，因为我上面要画很多很多的头饰 right， 所以如果你画的特别靠上呢，哎，可能啊你的头饰没有地方，没有空间了。 OK， 笑笑朋友黄色衣服的这位小朋友也是啊，还可以，但你的话可能就是头饰没有地方画啊，画的稍微有点靠上，但是还可以啊。可心也是还可以，Levy 画的稍微有点太大了，好吧，那你等一下头饰可能要画小一点啊，就是我们也可以酌情根据当前的情况来做一个调整。 OK， 我们来画他的眼睛，注意老师画一个特别卡通的眼睛， Everybody focus。 OK， 好，老师的眼睛啊，从这里起画一个挑上来的，大眼睛，有点像那个小精灵的大眼睛啊。有两个眼睛上有两个小高光。你甚至可以画的比老师还要大啊，那如果你画的比老师还要大那就更可爱了啊，两个大大的眼睛这样子的形状啊，有点像小猫的眼睛，哎，这样子的形状，大家看啊，我不停的帮大家一起画，一起看啊。如果你没有看清楚，你可以看老师再画一次啊。为什么他的眼睛？大家想着他的眼睛为什么掉的这么厉害啊？就是他的眼角这儿怎么这么朝上啊？是因为在京剧里啊，很多人在演京剧的时候呢，他们这个表演家就会把自己的眉毛啊吊得特别高，就是用一根带子把眼睛啊上面额头都绷得非常的紧啊，整个眉毛都吊得很高很高，所以我们会发现他的眼睛都是非常炯炯有神的啊，眼睛都是炯炯有神的啊，这也是跟他们这个京剧的这个绷脸啊有很大的关系啊。安心啊，安心那边怎么样了？安心，你刚才 frozen 了，我又卡住了，是吗？那我现在退出去一下啊，我退出去一下，我再进来啊，退出去我再进来，这样好点哈。我在动吗？应该还在动啊。OK， 不错啊 ，Levy 不错 ，Levy 哈、啊，是不是要 Levy 呀、啊？OK， 好，看到大家眼睛画好了啊。现在呢我们画他眼睛，我说了京剧人物的眼睛啊，这里有一块红红的啊，非常浓的妆容，大家看我把这个妆容从眼角开始啊，它可能掉到了我看不到的地方，藏到了头饰里啊，大家看从眼角开始高一点啊，他的眼角实际上是什么样呢，就是我这个眼睛它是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妆容啊，这一圈就是粉红色，就是他眼睛的一个妆容，所以我们现在呢可以把他的眼睛的这个地方的妆容画一下。 OK， 画成这样子就可以了啊，大家把他的眼睛啊妆容这个地方，然后他的眉毛正好就卡在眉毛呢正好就卡在这个妆容的粉色的这个妆容的边上啊，我们可以把它画的重一点啊，让自己能提醒自己未来上色的时候这是一个眉毛。 Good Levy， 很好啊。 OK， Joshua 也画好了是吗？哦， Joshua 画了一个非常写实的哈， Cool， 很好啊，我把这个放大一点吧 Joshua啊，因为我觉得如果你想画写实的话，再放大一点啊。OK， 那现在大家要做一件事情，就是把他的眼睛啊，这个眼皮，再给你把它描的再深一点啊，或者你等一下，你可以用马克笔再给它描一下，因为他的眼睛啊，都画着那个黑色的眼线，画的非常重。
我说了京剧啊，表演艺术家他们的妆容啊，他们的妆容都是这个啊，化妆化得非常重的，因为他们为了让以前啊，为了让这个舞台远处的人依然能够看到他的脸上的这个啊妆容表情，所以呢他们会化这个非常重的妆。 OK， 大家可以酌情啊，给你这个眼睛这个边上这个地方稍微的加重一点啊。OK， 如果不满意大家可以再擦一擦啊，画好的同学从中间加一个小鼻子就可以了啊，我们的脸部呢就基本上是完成了啊。看一下在画面中的这个样子啊，在老师画面中的样子。嗯 ,OK,Emily OK, 啊 ,Livy OK, 啊不用，大家不需要继续来给老师看，我觉得还是不错的啊。这一开始其实就是一个构图，大家预留一些空间呢，能够让自己画它的头饰。OK, 那接下来呢，哎，大家可以跟着老师的步骤来啊。我呢在他的脸上边上呀要画那个花啊。他的脸上实际上这个角色脸上旁边会有两朵比较大的花。嗯 ,OK。OK, 绿衣服的这位小朋友画的不错啊。好 ,OK, 好，俊也好了，哎，一起大家一起看一下老师啊。老师之前有教过大家画一花的这个办法，大家可以看一下。啊，非常简单啊，两朵花瓣儿，一、二、三，好，这一朵花就画出来了啊。我们现在就用这个画花非常简单的方法，在这里啊，在他的脸蛋儿上，嗯，哎，我画的这个太大了啊 ，sorry，OK。Okay.给一朵，右边有一朵，大家注意看着啊，一半花瓣，两半花瓣， one two three 加一个花蕊哈。我的脸上两边的两朵花呢就画好了啊，我简单的画两朵花在他的脸边上，实际上是两朵有点像他胸前的这种花啊，过于复杂，我觉得可以把它简化一下啊，用一个非常可爱的画花的方式把它简化一下。嗯，如果你有哎特别喜欢画一些复杂的花也可以啊，你可以，你依然可以画一朵啊你认为很漂亮的啊这样子的牡丹也好啊，啊你可以画更复杂的花啊都可以啊，你可以画一些牡丹呀、啊、什么的、哎、如果你认为你可以画啊，你不一定要非要跟老师画这种特别简单的，你依然可以画你认为比较复杂的这种花啊，都是可以的。嗯。好可爱，很可爱，非常好。好，好，老师把上面这个参考啊，先擦掉啊。大家画的不错啊。好，有了这个呢，哎，现在大家可以跟着老师把他头上的红缨，也就是他最抢眼的地方啊，画一下了。那首先要把他的这个有一个发卡啊，有一个发卡。它这个发卡上面会叠一些小珍珠串子啊，有一个小发卡，你看它上面有一些白色的这个小珍珠啊，是卡在这个发卡上的啊。但是我们可以等一等啊，画好这个发卡，哎，我们再直接就画这个红缨啊。Good， 哎，我们的这个好像这个妆容啊，我们这个准备出战的这个穆桂英这个将军啊，马上好像就要。完成他的妆容了啊。好，我们现在在他的中间啊，这个头的中间啊，两个眼睛啊，中间的左边一个球，右边一个球啊，我们在他的左边右边画三个球，左边也画三个球啊，我们现在来进行这样。但是记住这个球呢不是用一个圆形啊，它是圆的，但大家呢可以把它画成这种啊，毛茸茸的感觉啊，老师画的有点小，画大一点啊。画的这个，哎，毛茸茸，从它的中间开始啊。
左边一个毛茸茸的球，三个啊，右边也是，左边右边各有三个毛茸茸的球。如果你觉得画毛茸茸的球实在是，嗯，觉得老师画不出来这个感觉，你就可以用一个圆球代替，也是可以的啊。你也可以直接用一个圆球代替。或者你画不出来这种的，你就直接用一个圆球啊，画圆一点也是可以的啊。反正可以啊，可能有的时候画一个简单的方法，再画一个稍微复杂一点的方法，这样大家就都可以看到啊，都可以取自己需要的那个部分。Emily, okay, good, 漂亮啊，很漂亮。我一面画了三个球，也就是说他的头上我现在已经带了六个球了啊，带了六个球。画完六个球，但中间再加一个啊。在中间那个高的地方我再加一个球，后面加加酌情嘛，你想再画几个球呢，那是你的自由啊。后面第二排你想画几个球呢，都是你的自由，但是我要腾出一个地方给他画他的什么须子啊，稍微改小一点啊，我要画出他的须子来。我看看那边画的怎么样。嗯 ，OK， Amelia， good， OK， 啊，墨音也画的非常仔细，慢慢来啊，很好，慢慢来。OK， Levy， OK， Levy 是不是觉得脸画的太大啦，头饰没有地方画了，是不是？没关系，我觉得还是可以的哈，还可以，不错。嗯 ，Dry is good， Dry is good。嗯 ，Joshua 的这个太写实了，太写实了，还是不错的。按认真观察，哦 ，Max 也画好了，对，很好啊，不错。好，我们继续哈、啊，我会把他的须子啊，那这样，我等一下画须子，我看到的是什么呢？我们从前往后一点点来画他的这个头上的装饰啊 ，Olivia good， 啊 ，Olivia good， 画的很好玩啊。我们先把它前面遮挡的部分呢，会遮挡到后面的部分，先画一下啊。老师在这里呢，画一个这个，一个小珍珠串儿，有一个头饰，也就是他身上的戴着一个穗儿啊。大家注意啊，把这个穗儿画好。这边也是啊，假设我给他戴上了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小头饰，用绳子在中间绑一下，勒一下啊。OK， 好，我画两个小头饰啊，这两边哦，这个好像没有那么对称，我稍微的移一下。OK， 哦 ，Sherry， good，Sherry 这个很酷啊，这两个小辫子长长的、宽宽的，我看看 Sonia 这个，哦、oh, ，not bad，not bad， 很好啊，哦、oh, ，Max 的不错啊 ，Max 就很像一个真正的要去打仗的一个小精英 ，Olivia， good， 你这是画的是什么呀 ，Olivia？ 哦，两个大眼睛啊。还有绿色衣服这位小朋友画得很好 ，OK，Sophia、okay, 还有 Keller 的这位小朋友画太棒了啊，很 fantastic，Sherry good，Levy good， 腾腾也画得很好哦，哎，扎叔画的非常好啊，两排红鹰很好，嗯，伊子涵好漂亮啊，很漂亮啊，很漂亮。好，那现在老师呢要模仿刚才我们看到的一张图片上。那个图片大家记得吗？有一个花旦在吹泡泡，
在吃泡泡糖，所以呢，哎，这次老师呢要擦一下这里啊，我让他吃一个棒棒糖好了。好，我可能画一个棒棒糖在这里。如果你喜欢吃什么啊，你可以画一个东西在这边好玩的挡住它啊，一点点。哎，画一个好玩的东西，老师选择画一个棒棒糖，因为画一个这个泡泡糖，它太圆了。跟他头顶上的红鹰啊太像了，所以老师选择画了一个棒棒糖啊。如果你觉得棒棒糖这个太小了，你可以再画的大一点啊，你可以画一个这么大的棒棒糖啊，都没关系。啊，我画大一点。啊，我把这个整个改大一点啊。啊，就这样吧，这么大也可以了。我的对我来说，棒棒糖这么大已经挺大的了啊。哎，我们简单的把他的这个小手啊，一会儿就给他画一下啊，大家随意来添加哈。嗯 ，Emily good， 你画的好快啊，很快，咱们慢慢画，因为有的同学呢可能还在思考，所以我们可以慢慢的等一等，他们画的时候在思考，可能就是啊不会啊，时时刻刻就像跟着老师画一样，老师画一笔我画一笔，我当然很快了啊，但是如果你有了自己的思考。你想要画一些自己添加的设计，可能是需要点时间的啊。Oliver OK， Joyce 也好了哈。哎呀，伊子涵的这个太可爱了啊，老师跟你那个画的也很像。那现在呢，我就把他的小手啊给他加上啊，大家注意看啊，这个花旦的小手呢，我画个圆圆的，到这里，我让他的小拇指，来大家看啊，小拇指。让它伸出来，就花旦有的时候会翘那个莲花指啊，会翘那个莲花指。哎呦 ，sorry， 哎呀，怎么会是这样啊？会翘那个莲花指，所以我在这里画莲花指，然后把它的袖子加上。大家注意看哈，我加一个袖子，注意老师的袖子啊 ，Levi 先看老师画啊 ，Levi。老师的袖子加上了啊，从这里画一个小小的身体，相当于什么呢？相当于我这个花旦的这个身体就只有这么大啊，很小，甚至比这个还小，可能只有这么大的身体。然后这里有一只手啊，相当于是这样。然后呢，给它的这个上面呢。衣服上也画一些这个鹰穗，哎，就算完成了啊。给大家画一下拆分啊，如果就是说他这个衣服里面是什么样，他的手挡住的这个部分啊是这样的啊，他的衣服挡住的部分是这样的。像一个小披肩一样啊，你想象一下是一个小斗篷，一个小披肩。挺好的啊，挺好。给大家点时间慢慢想一想它的里面的这个衣服啊是什么样。OK,OK,OK,Max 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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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Emily OK, 哲叔 OK。哎，哲叔的这个衣服也是很漂亮啊。哲叔这个可以到网上去搜一张那个更大的照片，这样你看得清楚啊，很好很好啊，写实的。Joy is good。看一下啊，基本上画完了。好，老师把旁边的这个哈。好，那接下来呢，咱们好像马上就要画完了啊。接下来呢，哎，我们看到穆桂英的身后插了很多的旗子。有没有人观察到啊，我们来。就是画出两根小旗子，哎，做一个小设计啊，可能是长这样的，啊，左边一根，右边一根，尽量画一个对称一点，加一个小边啊。加一个小边边啊，
我们做减法，对吗？老师一开始跟大家说了哈，这个京剧他们的妆容是非常的繁复的啊，显得非常的华丽漂亮啊，哎，非常惹人眼目。所以我们在画的时候呢，可以简化它一下，给它身上做一点减法，提取它非常有精啊，非常精致的那一部分来画它。当然，当你观察穆桂英的时候，当你观察这个刀马旦穆桂英的时候呢，你会发现有一些地方是你特别特别的留意的，是你特别吸引你的地方，你依然可以把它加上去啊。嗯 ，OK， Sherry， OK， 嗯 ，Ali， OK， Right， OK， Not bad， 好俊怎么样？好俊 ，OK， 好 ，Sherry。Sherry 的这个旗子也挺好玩的。Sherry 你看哈，这个旗子实际上就是这样子的啊，绑在他的身后挂下来呢，就是一个三角形啊，一个三角形的旗子。你把它拿起来迎风招展呢，它可能就是一个这样子的旗子啊。那老师可能加了一点点这个小小的设计在里面啊。嗯，腾腾画的这个很有一个这个感觉哈，很有京剧的感觉。子涵的画的也不错。哦，张叔宝很大的气质啊，不愧是写实派，我们的写实派大师张叔宝。OK， 嗯 ，Levy 的这个非常好啊，画的非常满当。等一下我们要做一个简单的勾边啊。好，来，关于这个这个小角色上面呢还有两样，我们就画完了。那第一样呢？就是我画它最明显的地方啊，我等一下，等一下大家，我看还有很多同学的低头呢啊。OK， 好，嗯，看一下 ，Jonathan 那边 ，All right， 我们画他头上那两个像齐天大圣一样的须子啊，这个呢大家来选择，如果你想画啊，大家这个已经是一个很好的冰箱贴了啊，如果你想画，你可以画，如果你不想画的话啊，也没关系。啊，老师先添加上来啊。哎，先画两个这个小红鹰啊，在这里，让它的触角呢，让它的触角从这里啊，大家注意啊，非常的硬，非常的挺啊，非常的结实。这个画这个太粗了啊，有的时候这个粗细还挺不好掌握的。OK， 画两个这个小触角一样的啊，小昆虫的触角呀，小须子啊。一般这种将军的扮相会比较容易啊，有这样的一个头饰啊。哎，当然，如果你喜欢，我喜欢长这样的啊，我喜欢长这样的，我让它的触须长一点啊，这个触角长一点都没问题啊。这个我老师是不限制大家的啊、嗯，我想画一个长一点的须子，不行吗？可以，你就画长一点的须子啊、嗯，也没问题。嗯 ，very good， 很好啊。加上这个小须子，那最后一步，你看大家也都知道老师落掉哪一个了啊？老师唯一落掉的就是他那个红缨前面有一个白色的一串一排白色的小珍珠啊。如果大家喜欢的话，就可以把它加上。啊，如果觉得大家觉得哦，这个可能上色比较麻烦，那你我们说了，有的时候我们稍微的做点减法啊，我老师现在可以帮大家画上啊。如果你喜欢画，你也可以画啊。如果你不喜欢画呢，你可以不画的啊。就是这个白色的这个小珍珠啊，在他的头上啊，在他的这个头饰上啊，加一点点白色的小珍珠。那基本上呢，这个小角色呢就完全画完了啊，非常好啊。我们今天还是挺快的啊，每个人都很快。嗯 ，good， 看到，嗯，啊 ，Alice 画的怎么样啊 ？Alice， 看看，哦哟，这么漂亮，天哪，画的好漂亮啊！太棒了，你这个后面的跟那个雨衣一样啊，它的触角会不会有点太宽了？
但是构图很漂亮啊。OK， 腾腾的这个也很酷啊，酷炫啊，横着画。Jeremy， 你画的好棒啊！哦，你的图是黑色吗？哇哦，天哪！哦，很有装饰画的意味啊，不错 ，Jeremy 很有装饰画，甚至把舞台也画下来了啊，太棒了！嗯，这样大家可以跟着老师随便来画一个背景啊，你可以像 Jeremy 那样啊，画一个舞台在后面，那你也可以像老师这样啊，简单的给了一个装饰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啊，老师是简单的画一个装饰，比如说啊，我会在后面啊，简单的。我画一个小小的装饰啊，比如说好像就是这里有一扇窗户一样啊，然后呢可能下面我画几个小装饰，然后这地方写上几个字，画几个圆圈，比如说上写上那个你可以随便做一些装饰，或者你写一些英文。我想，比如说你写的，穆桂英啊。哎呦，我写不下了啊！你可以写一些英文，你甚至可以写一些你的感想啊，都可以啊。这个下面重新写一下。大家现在呢，简单的处理一下背景，你想画什么样的背景呢？你自己来画一下啊。可以等一下用马克笔啊，用马克笔直接在这里写一点点东西啊，我觉得挺有趣的啊。那如果大家画好了呢，可以随时给老师看一下啊。嗯，我逐个的给大家来截取一下吧，来，我看一下，Emily 画好了，我看一下，刚才还有谁画好了啊 ？OK，Alice 画好了，我看一下 Alice 的啊，哦 ，Alice 好像不是很清楚 ，Alice 能往前点，哇，画的好漂亮啊，哦，稍等吧，这样吧 ，Alice 你先来上颜色好不好？上完颜色，老师拍的更清楚哈。啊、oh, ，Max， 我、okay, 看一下 ，Lenny 的这张 ，OK， 非常棒。老师，你是李将军，然后呢是女将军对吧？然后呢，我还听过一个女将军，那个你听过吗？那个花木兰不是也是吗？花木兰，那个故事，爱丽丝很好，爱丽丝，你可以先上颜色了啊，很好。就是老师有点拍不。老师，那个我想画一下那个嘴，可是我不知道怎么来画那个嘴呀、啊。对你这样画就可以啊，比如说这是一个脸蛋啊，你画完了眼睛以后，你可以画一个，就这样画就可以啦。比如说你如果你想画上红嘴唇啊，你画上红嘴唇，你就把它的这个嘴唇也画上。如果你醒画的话、哎呀，我看看 Olivia 都打哈欠了哈。Olivia， 你画的这个很抽象啊，非常的抽象。看看旁边，这是你的姐姐吗？来，让这个小朋友也拍一张啊。这个我画的非常可爱啊。哦，好，一个一个好。右边的这个小朋友 ，Happy 的这个小朋友，先来截一张。哎呀，老师没截好，来 Happy 的这张再来一张好不好 ？Happy， 来看一下，老师不好意思啊，老师没截好。One, two, three， 啊，你们俩谁叫 Olivia 呀？哪个是 Olivia？ 另一个小朋友叫什么呢？你叫什么呢 ？Happy，Sorry 啊 ，unmute 一下啊，你可以来点一下 ，OK， 可以吗？能不能解除？哦。乖啊，哦 ，sorry， 我看看我能不能读懂。哎，为什么我重新分享一下我的屏幕啊？可能是什么原因导致我这个 ？OK， 这样呢？可以现在可以了吗？
还是不行。那稍等一下哈，我来先看一下其他的小朋友，子涵的这张怎么样呢？子涵不错，画了一个，也是画了一个戏台子啊。OK， 呵呵，稍微有点小啊。看呢 ，Rain 的这张呢，像一个狮子一样，为什么？有一点像狮子，兰陵的这张啊。OK，Alice 这张好了啊，这次放到大了一点啊，让我看一下，太美了啊，因为下面还有一些星星点点的啊，很漂亮啊，星星点点在那里，我看一下，哎，等一下，我看一下 Joshua 的这个啊 ，Joshua 今天弟弟有没有给你投啊 ？Joshua 大家看啊，非常的写实，很漂亮哈、啊，很像我们这个真实的这个啊照片里面的这个穆桂英啊。伊文，来，你们往前一点点啊，稍微往前一点，伊文。OK， one, two, three. Oh, good. 稍微拍的不是很清楚，一会儿大家上完颜色啊，肯定就会更清楚了啊。大家已经如果画好的同学就已经可以开始上色了啊，因为我没有看到特别大的问题的话，大家就鼓励大家一起来上颜色。OK， 没问题 ，Emily。啊，上色注意这个触角啊。Emily， 注意触角，它是一个怎么样的呢？弯过来，是一条线一样的啊。我现在你画的这个有点像一个兔耳朵，让它更弯一点，有点这种，哦，弯弯的，细细的，弯弯的。来看一下 Max 这个画的美人画的特别好啊，看看这个触角很有意思啊，手里拿的是哦。这样，手里画了很多装饰，很漂亮。Max， 你画的不错啊，很好啊。看一下 Sherry 的啊，大家可以上颜色啊。哎呦，不好意思 ，Sherry 再截一次啊。All right， 哎，这张不错。Sherry， 这天画的不错，舔那个棒棒糖，一边很愤怒，一边在舔棒棒糖。OK，Joyce 的啊 ，Joyce 好像都颜色都已经快上完了。看一下，哦，漂亮！哎，我再看一下 ，Joyce， 来 ，come on， 来再来一次，再拍一张好吗 ？Joyce， 再拍一张啊，很好，好，好，咱们继续来画啊，我不打扰大家，大家也可以继续画画了啊。好乐的同学就可以继续来上颜色啊，我帮大家画，放一下这个 ，OK， 腾腾的这张也很漂亮啊，我觉得画的还是不错的。腾腾也可以上色了啊！我看一下郝俊的这张，郝俊下面写的是什么 ？Cheese 还是 Chess？ 哦，这个很有那个感觉，就是后面可能有点不知道这个窗户，郝俊可能不知道那是一个窗户还是什么呀？OK， 好，郝俊可以放下了啊，没问题。Sarah 这边我也看一下，来 ，Sarah。哦，你画了好几个呢，啊，不是很清晰啊。等一下，你可能上完颜色就更清晰了啊。上完颜色呢，哎，往后一点，这个 Nora 是不是 ？Nora 稍微往后一点啊。OK， one, two, three, good。我这些呢，先把大家暂时的拍在这里，因为我知道大家会上颜色。Olivia 老师已经拍过你的哈。来，咱们先来把颜色上好，老师带着大家一起来上颜色啊。因为我们今天的时间还是比较充裕的啊，我们争取把它的这个颜色呢也都能够上好。哦、oh, no. okay. 所以来上颜色啊、嗯，大家可以用马克笔，我觉得这今天这个用马克笔可能会比较，可能会比较快，但是老师用蜡笔来上啊，比较快。好，我先用这个红粉色，把他的眼睛这里啊，大家如果啊抓不准啊，可以先这个看老师的这个啊是怎么来画他的啊。重点是呢啊，京剧这里面的这些人物啊，就一定是这个黑头发、黑眼睛啊，这是他的一个特点。
安心。就是你能把那个再放大一点吗？哪个？这个？就是那个，对，那个 picture。再放大一点，你也是。要不你换那个牌，你换那个 picture。我画的这个还不够大吗？这么大，可以吗？不是，你放小一点，放小一点。像这样。对。OK， 画一个全貌的啊，挺好。OK， 我觉得哈，老师就一直觉得这个画这个涂颜色的时候啊，有的时候是极其考验大家的耐心。这样的一个时候，经常涂不好就容易啊，涂出去涂坏了，啊，可能我们就有点啊，有的时候有些小朋友啊，这一笔涂坏了，我这张画都坏了，我就心情很糟啊。但是实际上大家不需要这样啊，因为很多时候呢，一些偶然的小错误、小意外，实际上可以啊，换出来的是意想不到的非常好看的效果啊。所以大家只需要做一件事情，就是如果即使画坏了。也坚持把它画完啊，坚持把它画完，这个是非常不容易啊，也是非常好的一个小小的品质啊。老师也是非常的建议大家啊，都可以把这个画呢，不要因为一点点的疏忽啊，就放弃它啊，就争取还是要把它画完。Jeremy 那张呢？也是加加油啊 ，Jeremy， 你没问题的啊，上上颜色吧，好吗？又重新来了吗？这是我看到刚才已经戏台子都画好了啊。对，我觉得挺有意思的，非常有那个装饰画的感觉啊，用那个马克笔直接画的，很有意思 ，Jeremy， 嗯，你就坚持画吧，好吗？大家可以简单上色啊！我刚才看到有个小朋友描边了，就是我们的 Jeremy 做了一个描边啊，非常好看啊，使得整个这个画面非常的清晰啊。老师之前那节课呢，也跟大家提过描边的重要性啊，描边是非常重要的啊。大家画的时候呢，也可以酌情的来描边。当你上完颜色，你就可以啊，把这个外轮廓啊，用黑色的马克笔来做一个勾边。点点粉色，佳薇，我们用勾边吗？我看到你那个用黑色的马克笔整个都画了，是不是非常的清晰？看上去就非常的清晰啊，比以往呢，就是这个要看上去哈、啊、清楚很多啊，我老师是这样觉得的。而且特别有装饰感啊，整个非常的漂亮啊 ，Jeremy 今天不错哦。我过生日长大一岁哈、啊，就是感觉就是不一样哈、大家选择自己喜欢的颜色来上色，哎，就可以了啊。也可以参考一下这个模特，也就是说这个京剧里面的这个装饰啊，可以做一下参考，看看他是怎么来画的。
如果你有肉色啊，就是皮肤的颜色，你可以把他的脸啊一起涂一下。那老师没有皮肤的颜色，只有红色呀、粉色呀，那这样的话呢，有可能会使得他这个不是特别漂亮了。所以呢，老师也就暂时呢，不去那个 Jeremy。对，我还有好几个问题。你有什么问题呢？我生日那天吃的是菠萝蛋糕。你的问题跟我们的画画有没有关系呀、啊、Jeremy？ 菠萝蛋糕，我很喜欢吃芒果蛋糕。我们下节课画一个蛋糕好不好？啊，下一节课我们画蛋糕好吗？或者是喜欢吃的冰淇淋，我们来画一下啊。红色、蓝色啊，都有不同的啊，有深一点的红色，有浅一点的红色啊。有深有浅，把它们分割开啊。像这个时候，我看有的那个同学啊，比如说那个像Joshua啊，或者是一些同学，他们的这个旗子画的特别大，哎，你旗子画特别大呢，上面可能就会显得空了，那你就可以写一些字在上面了，对吗？比如说你可以写一些得胜的胜啊，或者是写一下 win， 写一个大的字母在上面啊，去打破一下那个空白。张硕举手了，他说：“我觉得next 一节课我们可以画 Harry Potter 吗？”啊，你说什么 ？next 一节课我们可以画 Harry Potter 吗 ？Harry Potter？ 嗯 ，Harry Potter，OK、okay。嗯，哎，你很喜欢画看这个 Harry Potter 是不是？大家有没有人知道这个 Harry Potter？ 有没有人感兴趣？哦，不错啊！就是 Harry Potter， 他也有两个朋友。我知道，是那个一个小男孩，一个小女孩。哎呦，我忘了他名字叫什么来着。Ron Weasley。在想。Ron Weasley 和 Hermione Granger。哦，对，那个红头发的啊。嗯。一家族的啊。嗯。我来给你看我画的。嗯。你也喜欢画，那好，可以呀。我们那我们下节课的这个题目就有了，是不是？可以，我们下节课想想哈 ，Harry Potter，Harry Potter 可能，哎，我们可以作为一个故事啊。我想想，我觉得作为一个故事会挺有意思。我们想一想，他有什么冒险啊？遇到了伏地魔，或者是遇到一些小的一些小冒险。嗯 ，good idea 啊，谢谢 Joshua。好，哎呀。今天呢，我就简单的就把他们这个，小小的把它画完了。一百一十张。颜色不知道怎么样，试一下。很重。该灰一点，灰的蓝灰色吧。
绝代风华，嗯，哎，啊，这叫 Ren Lin 啊 ，Hello， Hello Lin， 我你知道吗？我有一次看到一个 movie called Lost in Space， 那个下一节课可以，这个你可能没看过吧？叫什么？Lost in Space， 就是几很多很多飞船到 connect 到一个飞船的外面，一个飞船的外面，然后呢，还有在 space 里面呀，人们就去那个其他的 planet 来工作呀，带着 space 箱或者什么的，然后有一次呀，那里面还有机器人，很多机器人。可是只有一个手，而且只有两个可以变成跟他养的。其实有最多的那些是有四个手了。你可以把名字打在这个，我们不是有打字的地方，聊天的地方吗？你可以打在那上面吗？然后这样的话，老师可以搜一下。那你搜，我搜一下，我就知道你可能这边讲的是哪个内容。这个在哪找啊？只是太的时候，他们如果太英文，你听得懂英文吗？如果你听得懂就可以太迷失太工，因为那个会说英文的，可是还有中文字。啊，那你可以把那个电影的名字打在我们的这个聊天的里面啊，这样老师就知道你在讲的是哪一个，好不好？好，谢谢啊。看一下 Ella， 哎呦 ，Ella 的这个话是 Angel 啊，你是叫 Ella 还是叫 Angel 啊 ？Angela 难道是叫 Angela 吗？哎，很好，不错啊。哇，这个比老师有创意多了哈，比老师有创意多了啊！左边一个旗子是紫色，右边一个旗子是黄色，很好玩啊，有创意。看一下，特别好啊，艾拉，叫艾拉吗？再来看一下 Jeremy， 哎 ，Jeremy， 你之前的那张呢？啊，其实还挺喜欢你之前的那张的。来，我再截一下前面这张哈，玩具，把前面那张提高一点，前面那张抬高一点。你右手的那一张 ，Jeremy， 右手的那一张高一点。哎，你好好拿一下这张，我很喜欢你这张画。来，再抬起来一下。不，另外一张 ，Another one，Jeremy， 我很喜欢这张，其实。OK，1, 2, 3 OK， 挺好，挺好。其实我真挺喜欢这张的，这张我也拍了，我也拍了。这张也很好啊，这妈妈的指导下又画了一张哈，不错哇！你一节课能画两张，那就真的是很不容易啊。来，我看一下 Joshua 的这个啊，等一下哈 ，Oliver， 等一下啊，老师，哇哦 ，Joshua 的这张啊，冷漠脸，Joshua 的冷漠脸，哦哟，不错啊，很写实，好玩，好玩。哎呀，不容易啊！再说你这张画出来会挺不容易的。我把这个还是给你拿到外面一点啊，这样的话你可以啊来更好的去描绘它啊。最后再看一下 Oliver 的 ，Oliver 的这个我们的艺术大师啊 ，Oliver 这个画的我不是很懂，但是感觉很厉害的样子啊，挺好的啊 ，Oliver 不错。好玩，好玩，嗯，我看一下这个 Emily 啊 ，Emily 画的怎么样呢？还有这个竖起了大拇指，哦，我看一下哈，这个是什么样呢？哦，哎，我看到 Emily 这里啊，我必须要跟大家再提一个醒了啊，就是老师最一开始提过的啊，什么呢？勾边呢、啊？Emily 也是啊 ，Emilia 跟老师一起勾一个边啊，勾边以后呢，你的画面就更加怎么样清晰啊。现在呢，有的小朋友涂完颜色，尤其是有的时候我们用彩铅啊，
彩铅涂完其实不是很清晰啊，如果大家有条件，尽量，老师是建议大家去做一个小小的这种的小勾边啊，简简单单的啊，但是呢，就可以把我们的这个画的卡通感啊提出来，很好啊，提得很好。嗯，艾米莉亚也可以跟老师这样啊，你做一个勾边，把你的人物呢，就是把它勾勒一下。这样的话呢，老师在远处看你上面颜色，依然可以看得很清楚啊，你画的内容啊，不然有的时候老师会哎，跟背景颜色很像，这样的话呢，可能就看得不是很清楚，好吗？啊，那老师也是一再的跟大家强调了啊，勾边的重要性。啊，大家如果能画的时候呢，能够稍微勾一个边是好的啊，尤其是在画卡通的时候，比如说像画那个扎实王那种写实的啊，我们可能就不需要这个勾边。但是如果你画的是一个比较卡通一点的哈，老师建议你啊，尤其在上色并不是很清晰的时候呢，可以考虑做一个小小的勾边啊，让你的画里面的内容能够清晰的表达。哎呀，哦，扎叔这么快就画了一个胳膊，是不是？扎叔，你把它努力把它画完再给我看，好不好？扎叔，把另外一只胳膊画完一起看哈。我想截一张你那个比较全面的。哦，看看可心，来，可心 ，one two three，good job。可心这张画的特别好啊，哎，你特别喜欢，非常喜欢啊。这是用黑色的马克笔吗？还是用那个黑色的水性笔勾的边？是不是？可心，你是用黑色的水性笔勾的边，是不是？笔者也非常的清楚啊，和那个 Jeremy 有点像。我先用了铅笔再勾了一下。对，然后把铅笔的那个印子稍微擦一擦，是不是？很好啊，特别漂亮。大家能够看得出来这个可心画的是什么吗？可心画的是这个，有一个这个演员要上台前呢，是不是在自己的这个梳妆台的前面，哎，太棒了啊！这个 idea 在梳妆台前面，正在梳妆呢啊，正在梳妆，哎，这个特别好啊，好，我都没有想到这样的 idea 啊，这个 idea 真的很棒。做一下我后面的这个小背景，呀，一时之间并不知道到底选哪个颜色好看。把老师的这个画放在中间啊，莫一，你画好了吗？要不要看一下莫一？莫一，你的画要不要拿起来给老师看一下 ？Do you want to share? Yeah. No? Okay. Maybe next time. 我看一下，刚才好像 Joyce 拿起来了，是不是？我看看哪个小朋友画好了啊？哎 ，Joyce， 果然是 Joyce。来看一下 Joyce， 嗯，有意思啊！哎呀，画的好，不错。哎，这个马克 Joyce 的这个颜色呢，就是哎，你看用了橙色呀，啊，这个蓝色呀，放在一起感觉很有食欲啊，感觉非常的漂亮。看一下 Jeremy， 嗯 ，Jeremy， 你画了好多个，是不是 ？Jeremy 的这一张呢？哦，两个大触角，哦哟，画了一圈这个红樱。Jeremy， 如果你会写书法啊，你在它的右边，这张画的右边，你可以写几个字啊，比如说"绝代风华"，像老师一样啊，"风华绝代，绝代风华"，写几个字，汉字，你认为不错的汉字都可以写一下啊。啊 ，Sherry 好像在举手啊 ，Sherry， 我画好了。嗯，然后看一下 Sherry 的这张 one two three， 哎呀，刚才那个是哪一个小朋友啊？嗯，哦 ，Sherry 画的非常仔细，
剩余时间我给加一个这个，看哈，可以背景，但是现在这个背景呢，可以用这个红色啊，我尝试一下哈。就是它后面可能有那种幕布，后面有一些幕布，那你可以看一下，真的在一个舞台上啊，这种感觉，有疏有密，有粗有细啊，加点幕布可能那个感觉会好一点。然后上面你自己画点花纹呐、什么的，哎，按照你自己喜欢的方式啊，自己来调整就可以。好，乡下的这个人，是乡下的吗？乡下是你吗？再来一次，乡下，来一次啊！我差点把我的角色给杀死了。One, two, three，OK，、okay, 好，我乡下的这个角，哈哈，好玩。乡下的这眉毛有点太粗了，乡下眼睛再描一下啊，这个眼睛不够黑啊，眼睛呢那个黑眼线再描一下，他就。这个人物呢就更有神啊，嗯，这样说 ，OK， Jonathan 老师看一下啊，哎呦，真可爱哈，哇，这个字是自己写的吗？不容易啊，太厉害了啊，哎，我们争取课后要把颜色上一下，好不好 ？Jonathan 老师觉得你这个字写的也好，画画的也特别漂亮啊，特别好啊，争取把它上一下颜色。OK， 扎手刚才要跟老师有还有话吗？还有事吗？哦、，Joyce 拿了一个特别漂亮的这个长发公主。OK， 我看一下今天这个 Joshua 的这个很漂亮啊。对，放到旁边一比较啊，一比较，哎，画的非常的真啊，写实啊，大家可以看到 Joshua 这张非常写实，很漂亮啊。嗯。很好，哎，非常不错，嗯，扎出来也是，你可以用铅笔的话，你拿这个铅笔呢，哎，如果你用铅笔，你可以有彩色铅笔，比如说你有一个深紫色啊，我随便选一个颜色，这个太深了，这个深紫色，这个边呢，现在看上去不是很清楚啊，你在它这个拐角的地方呢，我就是不用弄那个。啊，什么？我就是不要弄那个，只想把画像这样。嗯，我现在觉得这个边上不是很清楚，要不你就把这个地方涂的仔细一点，好吧？这样的话就可以不用描边了。描边是因为就是边上画的边缘呢、控制的不是很仔细。嗯，那整个来说还是非常好看的啊，非常不错。我看一下还有没有同学了啊。OK， 好，我看大家都画的差不多了哈。哦 ，Sherry 太棒了，这个漂亮啊，很漂亮。我再猜一下 Sherry 这个，咱们今天的课程呢，就可以先到这里了啊。OK， 哎，大家画的非常棒啊，很好玩啊。就是对京剧可能还不是特别熟悉啊，有的时候 sometimes， 所以我们还需要一点时间去了解这个京剧的内容啊。OK， 好，俊也画好了，是不是？来，老师看一下啊。哟，这个颜色挺饱和的，上的，哎，不动啊，不动。One, two, three, one, two, three. OK， 啊，哎，远处一看有点像孙悟空了哈。嗯 ，Nathan， 哦 ，OK， 哦，漂亮，这个漂亮。不是 Elon 吗？怎么变又换名字了？叫 Nathan 徐了。风华，哇，这两个字写的很正啊，这两个字写的很正。哦，还有明月乌云，哦，感觉他可以拿一杯酒了，是不是？拿一杯酒，然后拿一支箭，在这个月色之下那个舞剑啊，特别的美啊。哎，很有想法啊。你有什么想要跟大家分享的吗？你的想法上？因为需要吗？哦，哎，我看到 Jeremy 的那个字了，是不是？加上了 Jeremy， 这是谁写的字呀 ？Jeremy 是妈妈写的还是你写的？是我啊！真的哇，我们小朋友写字写的真棒哈、啊！风华绝代哦，我看我们的这个
那个 Nathan 徐和这个 Jeremy 这个字写的都非常的好，很规整啊，非常正，不错，这样一看平时就有练字啊，这一点也是值得表扬啊。好，很好，都不错。那我们今天时间也到了哈，因为有的时候呢，我会觉得担心大家会后面也会有行程的安排啊。如果大家喜欢的话，我们合一张影，好不好？把你们的画举起来，我们合一张影。老师数五个数，然后我们合一张，好不好？把你的画，还有桑尼亚也一起，好不好？桑尼亚，啊，老师刚才没有看到你的画啊，还是 1, 2, 3, 4, 5 OK， 好，好，我记下来了啊，很好。什么？嗯，都不错。还有我看一下，哦，知道，还没有来得及那个，还没有来得及上颜色。那我们课后呢？哎，我们课后把颜色上好啊，大家画的还是不错，非常好。今天 Sherry、Jeremy 啊，都比较高产。那个画的也很好，哎呦，笑笑还画了一个中国国旗啊，是啊，不错不错。嗯，笑笑旁边的那个小朋友有没有画好呀？黄色衣服，要不要老师帮你看一下吗？不用 ，OK， 没问题。啊 ，Sherry 画的很棒啊，很棒。哎，涂了一个肉色的脸蛋，哎呦，但是这个小同学画的很可爱啊，老师赶紧给截下来，画的很漂亮哈、啊。啊，瑶瑶，你画好了吗？瑶瑶，怎么样了你？我刚才有拍到吗？我有点不记得了，我来看一下。我好像没有拍到你的。好，我看一下啊。OK，OK， 好，拍下来了。啊，虽然有点糊啊。好，我们今天的课程就先到这儿。下节课我考虑酌情看看要不要画《哈利波特》，或者是下下节课啊，我再来安排。我们这节课就先到这里啊，我给自己取消静音，然后大家互相 say goodbye， 我们下节课见，好吗 ？OK， 就这样了啊。再见，大家书要出书。拜拜 ，Jeremy， 拜拜 ，Sherry， 拜拜，再见。你是我的小猪猪，好俊，拜拜。哦，可心这个太棒了啊！一定要把它画完，太棒了，我很喜欢啊。你是我的小猪猪 ，Sonia， 嗯，还有，嗯 ，Angela， 拜拜 ，Ella， 拜拜，拜拜。哎呦 ，I gotta go， 好好休息啊，拜拜 ，Sarah， 拜拜，拜拜。